吗？哦，不好意思啊，不，你妈没叫你走动看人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我都道歉了，想怎么样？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说你没妈教。你再说一次。我说两次又怎么样？你没妈教，你没妈教。怎么了？你还恼羞成怒了？你敢打我？你也不打听打听我爸给这学校赞助了多少钱？老子揍的就是你，我管你有没有钱。有爹生没妈教，粗鲁。这话你哪听的？妈的，最烦装逼的人。看招！疼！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走，我带你去医务室。